哇塞！哇，握得好深啊！那须须这里都有澎湖了，哇，在这里居然藏了那么久吗？啊，出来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表妹。潮水刚退不久，现在是晚上少水，晚上的话没什么人赶海的。我过来看一下，走走有没有东西可抓的。过来这边的石块找找。哇，这里，竟然窝着一个八爪鱼，看到吗？完全窝到里面哦，藏得很深哦。哇塞，咦，完全把我吸住了，而且它吸得很疼的。那个吸盘，八爪鱼有好多吸盘的，超级多。咦，逃了！哦，这块石头来的。哇，好肥哦，这个八爪鱼。收了，个头不错，很肥。放桶里。哇，哎，这个螃蟹很特别哦，看到吗？白色的耶，这石头蟹来的。哇，咦，还是个毒钳的哦，超级特别的，看到吗？不管了。石头边也好多螃蟹哦，小小的螃蟹。超级多的，哇，哎，这个是什么？哇塞，看到吗？一个章鱼，哇，章鱼很喜欢躲在那个石头缝里面哦。哇，吸得好紧，拿来爆炒非常好吃。这章鱼收了，很漂亮，咦，个头不错。我们再找找。先放桶里吧。这里有个蜡螺，收了。哇，哎，哇，这里居然有个皮皮虾哦！哇，刚才这里一直在那里，它这个鳃是用来拨水的，拿它来游泳的。游的话就靠它，收了。哟，这里。又有发现，皮皮虾！哇塞，这个个头很大哦，很肥，中间都有膏了，收了。皮皮虾拿来浇盐的话，很好吃的哦。这里一个八爪鱼耶。因为是晚上，潮水也是刚退，没有什么人过来赶海的。收了，好货都被我一个人霸了。
这里有个八爪鱼，看到吗？八爪鱼收了。哇，吸得好紧哦。哇，收了，个头不错。哟，这里，皮皮虾哎！哇，打算在这里造窝嘛？看这块地方都被它爬得很深了，个头不错，收了。哇，这里，哇，一个八爪鱼耶！哇，直接窝在这石头缝边缘咯。哇，上面还有个螃蟹，螃蟹太小了，不管了。哇，这个八爪鱼好肥哦！因为现在是天气回暖嘛，前几天的话特别冷，这2天的话回暖了，所以的话海货很多，八爪鱼都出来晒太阳了。哇，那边，哇，是什么来的？哇塞，看到吗？哇，一个螃蟹在这里耶！你看，上面都有澎湖了，看到吗？哇，眼睛都有澎湖了，眼睛这里都有澎湖了，直接窝在这里晒太阳嘛！出来！天气回暖了，出来晒太阳，然后跑在这里的。哇，窝得好深啊，都弄不出来。哇，那个大钳子，我窝得好深哦！哇，那个钳子好恐怖啊，看到吗？哇塞！哇，窝得好深啊！那须这里都有澎湖了，哇，在这里居然藏了那么久吗？啊，出来！哇塞，这个头不错，看到吗？咦，又躲进去了，出来呀！咦，哇，那个大钳子，哟，逃了！哟，好凶呐！哟，超级凶的，看到吗？哇！哎呦，那个大钳子！走！呦！哇，好凶啊，看到吗？哎，到我的桶里绑一下，我今天有带绳子过来了。别逃啊！呦！还想逃？哇，好凶啊！这个螃蟹，一只老青蟹来的，挺重的，这个个头。看一下这只青蟹，最少都有2斤哦。这只青蟹，那个钳子超级大的，而且很重。收了，放桶里。那我们再找找。看一下今天的收获，抓了几只八爪鱼，还有皮皮虾，这里就够1顿菜了。还有这只老家伙，这只的话很重，估计都有2斤，好久没有捉过青蟹了。这个拿来卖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咯，喜欢阿梅的视频关注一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